本身是一位白牌的计程车的司机。那在那边主要的客户，他主要的客户都是具有中港澳旅游史的。那所以我们现在开始已经在进行了就他的一个联络的一个通联的记录。展开全面性的清查。16号晚间，中央疫情指挥中心重大宣布，台湾出现首起武汉肺炎确诊死亡病例，是白牌车问讲之后，气氛凝重紧张。最短的时间，把他的接触史能够完全的掌握，也希望呢能够掌握这些接触史，能够发现确的一个感染源。我们现在正在努力这样做，希望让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不要继续的扩大。根据这说法，问讲可能载到有中港澳旅游史的乘客，如今立即启动调出他的通联记录，全面清查。在高铁这边，从这扇门出来的乘客来自四面八方，很可能就包含中港澳旅游史的乘客，因此搭上了这些计程车，很可能都会载到他们。中部60多岁男子因武汉肺炎死亡，他有 B 型肝炎跟糖尿病病史，开车载客会接触到有中港澳旅游史的人。1月27号。跟亲戚聚餐开始咳嗽，2月3号出现呼吸急促就医，当时医师认为他是流感重症并发肺炎，因为没有旅游史，也不是确诊病例的密切接触者，不符合当时疑似病例通报的定义。直到2月15号才确诊染上武汉肺炎，可在当天傍晚死亡。从线索推论，他的接触史包含车上载到的3名从中港澳返台乘客，还有最近搭乘他车子的人，就连排班站司机跟同事，还有医护人员都属于扩大追踪对象。卫福部全面追踪采检，目前确认死亡患者家属中只有他的弟弟确认染疫，不过其他层面跟他接触过的人，包含旅客跟出入境场域人员，都要紧盯，让防疫防线能堵住疫情。三立新闻综合报道。